弟兄姐妹平安，我们现在思想列王记上第十章。第十章的背景啊，我们要来回顾到第九章的最后一段，讲到所罗门跟他长期的伙伴推罗王西兰，他们决定要来开拓一个新的投资的事业。这个推罗他是在地中海沿岸，所以呢，推罗王之前他们在地中海地区进行了很多贸易的活动，把从这个非洲、从埃及、从阿拉伯半岛所这个送出来的这些商品，这些商品呢基本上是从亚洲过来的。然后呢，这个推罗王就跟他们合作，然后再把这些东西买过来之后，卖到这个欧洲，或是卖到这个小亚细亚地区，土耳其那些地方。那基本上呢，这个久了之后呢，推罗王就觉得这个还是被上游抽一手，所以呢，他就跟所罗门合作，决定往上游竞争，就是要来争夺这个整个红海地区的贸易的主导权，就影响到了那时候原本在红海地区主导这个贸易的这个示巴女王哦。因此第十章就是在讲示巴女王就要来会一会所罗门王哦。并且来跟他进行贸易的谈判，我们来看这段故事。示巴女王听见所罗门因耶和华之名所得的名声，就来要用难解的话试问所罗门。跟随他到耶路撒冷的人甚多，又有骆驼驮着香料、宝石和许多金子。他来见了所罗门王，就把心里所有的对所罗门都说出来。所罗门王将他所问的都答上了，没有一句不明白、不能答的。示巴女王见所罗门大有智慧，和他所建造的宫室、席上的珍馐美味、群臣分列而坐、仆人两旁侍立，以及他们的衣服装饰和酒政的衣服装饰，又见他上耶和华殿的台阶，就诧异的神不守舍，对王说：“我在本国里所听见论到你的事和你的智慧，实在是真的。我先不信那些话，及至我来亲眼见了，才知道人所告诉我的还不到一半。你的智慧和你的福分，越过我所听见的风声。你的臣子、你的仆人常侍立在你面前，听你智慧的话是有福的。耶和华你的神是应当称颂的，他喜悦你，使你做以色列的国位，因为他永远爱以色列，所以立你做王，使你秉公行义。于是示巴女王将120他连德金子和宝石与极多的香料送给所罗门王。她送给王的香料以后奉来的不再有这样多。西兰的船只从厄斐运了金子来，又从厄斐运了许多檀香木和宝石来。王用檀香木为耶和华殿和王宫做栏杆，又为歌唱的人做琴瑟。以后再没有这样的檀香木进国来，也没有人看见过，直到如今。示巴女王一切所要所求的，所罗门王都送给她，另外照自己的后裔馈送她。于是女王和她臣仆转回本国去了。所罗门每年所得的金子共有666他连德，另外还有商人和杂族的诸王与国中的省长所进的金子。所罗门王用锤出来的金子打成挡牌200面，每面用金子600舍克勒。又用锤出来的金子打成盾牌300面，每面用金子3米纳，都放在利巴嫩林宫里。王用象牙制造一个宝座，
用荆荆包裹。宝座有六层台阶，座的后背是圆的，两旁有扶手，靠近扶手有两个狮子站立。六层台阶上有十二个狮子站立，每层有两个，左边一个，右边一个，在列国中没有这样做的。所罗门王一切的银器都是金子的，利巴嫩林宫里的一切器皿都是金金的。所罗门年间银子算不了什么，因为王有他师船只与西兰的船只一同航海，三年一次装载金银、象牙、猿猴、孔雀回来。所罗门王的财宝与智慧胜过天下的列王，普天下的王都求见所罗门，要听神赐给他智慧的话。他们各带贡物，就是金器、银器、衣服、军械、香料、骡马，每年有一定之力。所罗门聚集战车马兵，有战车1400辆，马兵12000名，安置在屯车的城邑和耶路撒冷，就是王那里。王在耶路撒冷使银子多如石头，香柏木多如高原的桑树。所罗门的马是从埃及带来的，是王的商人一群一群按着定价买来的。从埃及买来的车，每辆价银600舍克勒，马每匹150舍克勒。赫人诸王和亚兰诸王所买的车马，也是按着价值经他们手买来的。第十章，示巴女王听见所罗门因耶和华之名所得的名声，就来要用难解的话试问所罗门。难解的话可能包含一些人生智慧的大灾问，可能也包含提出了很多在贸易上的冲突，在贸易上如何合作双赢的一些难题，希望来看看所罗门他能够提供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双赢之道。第二节，跟他到耶路撒冷的人很多，然后又带了很多的香料、宝石和金子，他就把心里所有的对所罗门都说出来了。第三节，所罗门将他所问的都回答了，没有一句不明白、不能答的。示巴女王见所罗门大有智慧，和他所建造的，不论是建筑的宫室，还有在宴席上的这些美食、厨艺，还有这些他的群臣分列而坐，井然有序。旁边的仆人他们怎么样的进行这些宴会啊，还有这些行政的这些流程，以及这整个的衣服装饰，酒正的衣服装饰，又看见这个所罗门上耶和华殿的台阶，去那边献祭。整个所罗门不论在内政、外交宗教信仰、文化、美食、行政治理工作，都让示巴女王看呆了。经文说他就诧异的神不守舍，他的原文其实是很有意思，原文是示巴女王就再也没有心灵，他再也没有心灵了，也就他的心灵已经飞到所罗门那里去了。所以在坊间就很多民间故事，就说示巴女王就跟所罗门生了一个王子，然后就让他回到这个示巴地区去，当然这个是没有圣经根据的，但是很多这种民间故事还拍成电影。因此示巴女王第六节就对王说，我在本国里所听见论到你的事和你的智慧实在是真的，我先前不信，但我亲自来看见才知道，别人告诉我的还不到一半，你的智慧跟你的福分超过我所听见的，你的臣子、你的仆人能够常常侍立在你面前听你智慧的话是有福的。最后，耶和华你的神是应当称颂的，他喜悦你，使你做以色列的国位，因为他永远爱以色列，所以立你做王，使你秉行公义。于是这个示巴女王就将带来的金银财宝都送给所罗门，所罗门也回赠他更多的。那这边就是让我们看见这一场
贸易谈判对所罗门来讲是一个极大的成功。因此呢第十一节就讲到西兰的船只就能够继续从整个非洲地区透过红海这边运了很多的金子香檀香木跟宝石来。所以呢这个整个所罗门他跟西兰他们不仅是能够他不仅帮助了西兰继续做地中海地区的生意，更进一步的往上游的源头，也跟示巴女王达成了贸易的协议跟合作关系，使得这个所罗门他这整个欧亚非三大洲的贸易网完全这个一条边的贯穿起来，所以他都非常的富有，非常的成功。所以第十四节开始讲到所罗门他就非常的富足，非常的富有，他每一年能够得到的金子也多得不得了，是然后周遭的这个各国的国王还有这些部落的国王也都向他来进贡。然后也提到在第21节所罗门年间银子算不了什么。又提到这个23节所罗门王的财宝与智慧胜过天下的列王，普天下的王都求见所罗门，要听神赐给他智慧的话。所以我们可以想象所罗门不仅在军事外交上非常的成功，他在整个他打造他贸易帝国的这件事情上也相当的成功，以至于那时候成为最富有的国家。不仅如此呢，27节他继续又讲所罗门王在耶路撒冷富足到一个程度，让银子多如石头，香柏木多如高原的桑树。所罗门他也做了这个战马跟战车的贸易，他就从这个埃及地方把最好的战马跟战车就进口，然后呢再转卖给北边最北边的赫人跟亚兰人，让北边的这些国家想要拿到当时候世界上最好的战马跟战车，就是埃及的战马跟战车，都要被这个所罗门控制。所以呢所罗门也做了非常多的军火生意。所以整个第十章就在交代所罗门那时候的声势是如何的如日中天。但是我们不要忘记了第九章提醒我们，如果所罗门他要处理这么多复杂的内政外交国际贸易这么多复杂的事情，还再加上他国内还有很多这个非以色列民族的迦南各族的人也混杂在里面，再加上他进行了很多的公共工程，在北中南到处修造这个城堡也修造耶路撒冷的城和大卫城，这些大型的公共建筑是会动用到很多的人力物力，特别是如果当他失去敬畏神的心的时候，所有这些复杂事情都很可能成为引爆的地雷，把他的帝国炸得粉碎。所以呢所罗门虽然非常的成功，但如果他爬得这么高却没有好好依靠神，他跌下来他就会跌得粉身碎骨。第十一章就告诉我们所罗门就真的从山顶跌到谷底，我们要好好敬畏神，因为唯有敬畏神才是智慧的开端。愿神祝福大家。